我的问题是问那个任何家老师的。就是一个皆大欢喜之位，国超和嘉伦把这两个名字合起来，这个名字呢取自了国超里的国，嘉伦里的嘉，所以这个名字叫人国嘉，是不是很酷？欢迎小星星和大小姐。哇，打个招呼，立刻就害羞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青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青青。我是小青青。哎呦我的妈！专业演员，真的是。小佳佳，记得收看，不说再见。都是长虹，这是长虹。哦，你们可以叫出声。